们要讲嗨，耳朵不用捂，耳朵不用捂，他很怕外来的声音。忘了哈。眼前的居服员阿姨朝夕相处了一年多，但家里多了陌生人来访，蔡小弟筑起层层心房。你做给阿姨看，一二，水中游。还是不理睬，常照阿姨们耐心沟通。乖，他现在僵起来就会。A B C 方法都失败了，改用低计划。小星星，哇，好棒啊！音乐，我就会放儿歌给他听，他其实蛮就会稳定他情绪下来，要不然他很躁动。随着旋律，蔡小弟的小脚不断踩踏，紧绷的脸孔扬起笑容。我进来的时候，然后他是全身这样子一直晃动，然后看到人就会攻击，只要一接近他，他就是捏你掐你，会自己脱衣服啊砸人怎样的，左右邻居都非常排斥这个孩子，会叫他是恶魔啊什么什么的，然后会无形中会让你觉得很心疼。妈妈抱一下好不好？调查发现，身心障碍者的照护者以父母居多，75%的照护者是没有收入或是月薪10000元以下的母亲角色，在三级警戒下。妈妈陪伴生障孩子的时间虽然增加，但内心无助的比率高达80%。要瞒三个小孩，然后瞒不过来，还有居服员进来协助，这样，我就可以放心的做很多事。这样，三个孩子其中两个发展迟缓，妈妈趁着居服员在家照护空档，带着最小的孩子出门接受早疗。跟妈妈喝一下。居服员进去，虽然我们是针对于个案本身的照顾，但是我们会依全家的人来看，针对疫情收入减少，那我们就是由基金会有一个纾困补助，去扶持家庭。防疫和照护压力成为长照家庭的歪斜天平，还好这一年来的居家服务让蔡小弟的身心状况大幅改善。我1到5都有来，他一开始是甩的，用甩的走，然后就会用我的那个双脚去给他固定住。嘿，所以现在走得很好哦。很好啊，他进步，他真的进步迅速。爷爷呢？你去找爷爷好不好？现在真的是带出去呀，他邻居出去运动啊，然后觉得这就会主动来接近这个小孩，无形中这孩子会感觉自己快乐多，然后有笑容。你好，早安。你好。那你头发要不要先梳起来？好不好？好。好哈。你好高兴。两颗苹果加上三颗西瓜等于几颗水果？一个，两个，三个，四个，五个。好，五个啊，请你找到五。他是有认知的那能力，但是呢还不足，所以我会去做补强。姜在哪里？那因为那赋能现在都暂停了嘛，就变成是长照这一方面。3岁半的时候，才敢放手走路，那一刻我也很感动。女儿需要别人全天候的陪伴，尤其疫情下的在家照护时间更是翻倍。以往呢，其实也会带她到处去玩啊，或怎么样啊，看看新的事物。那因为疫情，她现在这段时间算是停了。从这个吴老师来了以后，我还是带她去下面底下走。因为要去服务案家的途中，被机车给撞到了。肱骨这边有开刀，就是他因为有碎掉3块，然后肋骨有4根是断掉的。他们也关心我，我也关心他们，这份情我就是割舍不下来，所以我才会继续在担任这个居家工作。有没有吃过？笑不需语言沟通，爱跨越内心障碍，这些热心助人的居服员成为照亮黑暗的烛光。